昨天呢，我一共剪辑了有8个作品，总的收益呢是有684块。为什么我剪辑一个视频只需要10分钟，而你却需要1个小时以上呢？其实啊，除了我的经验和积累之外，最重要的是呢，我学会了合理的去使用工具。那么我从最开始剪辑视频的时候，也跟大家是一样的，也是需要2到3个小时，甚至5、6个小时才能完成一个。那么到现在呢，我剪辑一个视频基本上只需要10分钟就搞定了。其实啊，这也是我一个学习和成长的过程。我们新手呢，也不用担心学不会自媒体。我这边呢，准备了一份新手入门笔记，可以分享给你。需要的朋友呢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一个1，我可以把它发给你。接下来呢，我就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常用的一些素材工具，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。第一个呢，就是百度智能创作，这里呢可以一键制作热门视频，并且呢可以快速的通过文案生成视频。如果说新手朋友不会剪辑，用它就对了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小鱼儿数据，不会写文案的新手一定要去用一下它，只需要你输入一个关键词，就可以自动生成一堆热门标题，并且呢，系统还会自动的生成文案。文案呢，只需要你稍作修改，就可以直接拿来使用了。这里面呢，还包含了一些热门的素材、文案和话题，这些呢，对于我们新手朋友来说都是非常有用的。最后一个，维唐视频下载器，它包含了海量的高清视频素材，包括有电影、电视剧，还有动漫、综艺等等，应有尽有。它还可以下载各大板块的视频素材，最重要的是呢，可以免费批量的去操作。新手创作没有方向，不会剪辑视频的，一定要去试一下这3个工具。如果说你也想通过做自媒体来获得一份额外的收入，但是呢，不知道怎么开始，又不知道怎么去做，可以来找我交流学习，或者说有什么问题都可以留在评论区，我看到了之后都会回复大家的。好了，那么本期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